活在上海的年轻人非常的幸福啊，下班之后的娱乐方式非常的多。像我身边就有很多90后的年轻人啊，会选择在下班之后走进剧场看一场滑稽戏。滑稽戏好看的呀，它包容度很高，男女老少都爱看，因为呢它是生活中的放大镜，也是舞台上的幽默诗篇。不过你讲到滑稽戏，就不得不提到我们上海人民滑稽剧团的一个经典剧目了，三毛学生意。所以今天呢，我们的疯狂的冰箱节目组也是非常的荣幸，邀请到了剧组的主创，其实也是老朋友了，来做客我们的节目啊，让我们掌声欢迎他们！欢迎潘前卫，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独角戏第4代传承人，中国曲艺家协会理事，上海独角戏艺术传承中心主任，2024版三毛学生意出品人，舒越，中国戏曲导演学会理事，上海10大笑星之一，家喻户晓的情景剧《开心公寓》中的萧百搭，2024版三毛学生意的导演，同时出演吴瞎子一角。薛文斌，滑稽演员，代表作品有《薛天学地》系列。2024版三毛学生意饰演三毛一角。薛宽，青年滑稽演员，在2024版三毛学生意中饰演三毛一角。陈月英，上海沪剧院青年演员，2024版三毛学生意中饰演小英一角。欢迎各位老朋友。小哥，我觉得今天我要投诉节目组，我的皱纹肯定要长很多，因为他们都是笑的使者，笑一笑10年少啊。他们很多时候会用笑容来帮我们抚平内心的一些伤痕，对吧？真的是各位老朋友们来做客啊，那今天也要拿出我们家最棒的菜品来招待各位了啊。所以一开始就看到吴大厨在那边已经忙得来不得了了，是呀，他来个切菜来个做了啊。今朝几位老师是我比较欢喜的几位老师，是滑稽戏老早伊拉有只叫三毛，里头有只经典镜头，就是三毛拿只手绑了只地盘高头，所以我今朝要烧只红烧。直接找你是做过准备和研究的，对吧？去致敬我们的三毛学生意里面的经典桥段。因为好的，老上海的都对这个镜头记忆犹深。电影版《三毛学生意》讲述了孤儿三毛在旧上海艰难求生的经历，他先后遭遇混混姐夫、苛刻师娘和残暴算命瞎子，但始终坚守良知，不愿害人。在多次挫折后，三毛与同样命运的小女孩小英联手反抗，最终摆脱困境，共同踏上了新生活的旅程。该片也是由黄佐临执导，文彬彬、范哈哈、嫩娘等主演，深受观众喜爱。此次在我们的三毛学生意这个新版当中各自都担任一些什么样的角色和分工，好不好？我呢是这个新版的2024版的三毛上一个出品人，但是呢，这出品人呢并不重要，最重要呢是阿拉三毛上一2024版本的导演4月导演。其实呢，我也是辣学习过程当中。那么我从小呢也欢喜人家排么子咯啥的，因为我觉得呢，叫人家排，但是自家排呢，当时辰光有得2个好处，就叫人家排呢，要钞票拨人家赚，不是自家赚多实际的，对不？搿实实惠惠。第二呢，可以提升下就是讲演员搿个一个多面手，包括演员可以多学眼么子。那么像老早学到现在搿眼么子呢，好像现在拍得这眼用场了。那么阿拉呢，假作呢是这个真真实实讲小龙盘的。搿一次呢，就是潘金也跟我讲。伊讲阿拉关系好归好，老早也是搭档，但是搿一次我叫侬导呢，伊讲我也担负眼责任啊。伊如果今朝搿导演寻错脱，搿能本原创戏如果失败个说话，搿勿光是我失败，伊也失败。所以有了蒸蒸日上，才有今天的三毛学生意。如果没蒸蒸日上，如果失败是啥地方的三毛生意，我要停生意了。就是讲搿一次，阿拉还是感谢迭个。潘团长，这阿拉我先生王世刚对我的信任，我呢尽量呢搿本这个传统的、比较优秀的滑稽戏、经典的滑稽戏三毛生意，能够排出时代的气息，能够守正创新，让伊再一次辣舞台上发挥一个光芒。舒越老师这一次作为我们新版的三毛学生意的导演刚才讲到一个关键词叫创新，对，展开讲讲好不啦？这个创新跟以往的不一样在什么地方？把阿拉当今时代来演呢，阿拉要挖掘一下三毛的内心，伊是辣想点啥？所以聚焦点是有变化的。他为什么要学生意？老早旧社会讲，我为了吃口饭。对啊。现在侬想一想，其实三毛这个人的角色，我设身处地辣伊个立场高头带入了啊。其实他是缺爱，所以我看了张洛宾先生的漫画，得知张洛宾先生的这个《三毛流浪记》，
对我有眼启发。牛羊禽畜皆有母，就是我三毛没娘。所以上来呗，我狼动物被人家欺负，回到自家只垃圾桶旁边坐好。肚皮我朋友弄法困着了，困着了做梦，伊个梦境里向出来个物事，侪是嗲个。当伊要醒转了，要吃了那个物事，穿了那个物事辰光，马上要得个辰光，梦醒了。啊，这是梦，又是落雨，又是哪能？更加冷，更加冷。所以一直盼盼，希望看见娘，希望妈能够来，伊没妈，他什么都没有，一直到解放，啥人救伊？解放军救伊，共产党救伊，所以晓得哦，我有妈了。党啊，亲爱的妈妈，这个是阿拉主要的一根主线轴。所以呢，我觉得就是讲，三毛搿个一次，阿拉让伊更加有血有肉，不光光是伊个噱头。希望辣辣交关阿拉讲本金书啊，啥叫本金书？本金书就是讲迭个书，迭个一幕幕个物事，拿脱伊戏也好演下去，摆上去更加会得画龙点睛。所以搿一次呢，大家共同努力，希望拿三毛个学生伊搿一本戏个一个守正创新的面貌，得到观众的肯定啊，太棒了。一直呢也是不同的时代，新时代有新的解读啊。但是三毛呢是常演常新啊。潘团是不是有很多种不同版本的三毛？三毛版本呢应该讲是非常多的。最早呢，脱胎于阿拉漫画大家张乐平，辣1935年创造三毛搿能一个经典的形象。随后呢，阿拉呢滑稽呢是范哈哈老师辣1956年辰光。编辑首次拿三毛学生演这个搬上了舞台，因为大家晓得张乐平画的呢是三毛流浪记、三毛从军记啊、三毛解放记、三毛新生图等等等等。但是呢，三毛学生是阿拉滑稽所独有的对三毛一种解读。1956年出来之后呢，马上轰动整个上海滩。为啥道理呢？里向的人物形象，首先文彬彬老师演个三毛。伊个样子，伊个表演形态，加上伊有精细的基本功，还有伊个嗓音，哎呦喂，三毛我来了！伊这个嗓音啊，就一记头就拿人吸引牢了。随后第二点呢，范哈哈老师演个瞎子，也是栩栩如生，可以讲是老难有后代人去超过伊。再加上这个师傅憨态可掬，刘亚生老师演个，再有能娘老师演个小英，所以讲呢，人各有貌。所以讲呢，一记头轰动整个上海滩。随后到了1957年，就进京演出了。随后第二代的三毛呢，是阿拉文彬彬的嫡传弟子李九松老师，就是大家熟悉的老娘舅。第三代三毛呢，是1984年阿拉人民滑稽团的8个小滑稽当中之一周庆阳老师演的三毛。同时期演三毛呢，还有得青年滑稽团的张家斌啊、张国庆啊等等等等，搿是第三代三毛。到了第四代呢，就是我2013年11年前头，我也演过三毛。那么谢文彬呢，比我小4岁，应该讲阿拉侪属于第四代三毛。那么第5代三毛呢，就接力棒就传到了谢文彬旁边这个95后的。谢宽手里向就是第5代的三毛，因此三毛呢目前是经历了5代人的传承，但是实际上辣阿拉滑稽舞台上演过交关的三毛，有的大三毛，有的小三毛，有的老三毛，有的胖三毛，有的瘦三毛，有的长三毛，还有的女三毛，还有女三毛啊，女也演过交关三毛。其他不要讲，就阿拉京剧名家黄佩瑜老师也翻穿过三毛，对，帮阿拉4月也专门演过的4月演师傅，黄佩瑜演的三毛。从某种程度讲，我可以讲，还超过阿拉了，对吧？因为伊有得经济的基本功嘛，所以讲阿拉非常服帖的，对吧？所以讲，三毛完全我讲，三毛搿经典形象，人人皆三毛。但是，真正的从一代代传承关系来讲呢，至少经历了5代三毛，大概是搿能。2位4代的传人，第5代传人，对，你会发现他们的风格好像不太一样的，真的不一样，高矮胖瘦也不同哈。所以你们之间会有觉得违和吗？我最近实际是心里有点紧张，对搿只角色。突然开始有。为啥呢？就是其实一开始我对这个角色是抗拒的。你像他背台词一样的吗？这个是真心闲话，因为交关老师教过我，随后伊拉呢一直辣演三毛，伊拉会得辣我面前一直表达三毛搿只角色。
一直辣跟我讲，阿拉当年演三毛个辰光是哪能介哪能，脑子里就会得一直辣听到搿个一桩事体，一直到就是讲我正式进入到滑稽集团，交关人就会得来跟我讲，侬要么演看三毛学生伊搿个戏。到一个辰光我就开始抗拒了，为啥开始抗拒？我觉得搿是经典。经典个物事，我觉得就是因为我从小到大我听了太多，看了太多了，我上铺我去一碰搿样物事。会得不良骂，或者我勿一定演得过文彬彬老师，因为老一辈个阿拉是演勿过伊拉。但是我觉着辣辣整个戏个结构高头，阿拉思源老师假使伊拿重新编排好之后，就我觉着辣辣搿个高头要有个飞跃。就是讲我觉着现在阿拉滑稽更加深个要有深个物事，就观众看好之后，他要有个回味。伊去想一想，伊可能会得觉得心酸，伊会得觉得就是讲会得了解交关人就讲生活当中个交关个常态，或者一些更加有内涵个物事。那你如何来刻画三毛？以你薛文彬的方式来演三毛，搿个是可能我会得辣辣原有个文彬彬老师个搿个形体个基础高头，我会得再加一步，可能辣辣阿拉戏个搿个结构高头，再去多就是讲究一点人物高头个物事。因为内心戏，介许多年数我滑稽戏演下来，可能我慢慢地辣辣成长，我慢慢地辣辣吸取了交关经验，可能摆辣搿高头，我觉着可能大家走到搿里头，勿单单哈哈哈辣辣笑，可能坐辣下头个人会得有那么一丝心酸，我觉着我就成功，有思考的。当时辰光，阿拉帮思源商量定迭个三个三毛，阿拉搿趟是三个三毛一道演咯，一个是阿青爷叔，对伐？一个是薛文彬，一个是薛坤，实际上三个侪是缺爱个人。哦，真的假的？阿拉就选了三个缺爱。各种缺爱，或者是讲辣辣生活当中受到过各种挫折的人，实际上伊拉一路成长，侪是受到各种挫折。阿青亚叔是50后对吧？对呀。然后呢，薛文彬是80后，80后，然后呢是95后。对，讲到搿搭，我跟阿青亚叔对伐？阿拉搿年代过来，跟伊现在实际就讲出来之后，伊到了团队里头，我跟阿青亚叔还有个共同的，就是跟三毛是一样的共同的特点，就是阿拉真的是学过生意，拨人家演变。就是讲一只生意学好，勿要拨人家淘汰脱，再学第二只生意，再学第三只生意。啊，后来出去就摸爬滚打过个，就讲我可能帮人家剃过头个，就伊有的剃头店，我真个剃过头，我真个辣辣剃头店里打过工个。拿人家只耳朵剃脱是？就拿人家剃了坑坑洼洼，我真个有过啊。啊，后来我蹲辣电脑城里买过电脑，我就坐辣门口头，电脑要伐，电脑要伐，我也做过搿事体。各个行当我去尝试过，我觉着搿跟三毛就比较贴近个生活了搿地方，对伐？搿就是。所以你是属于真的是简直一品百味哈。那像小薛宽啊，你是最年轻的一个了，对对。那你这个怎么来塑造这样的人物呢？老早子其实我也演过三毛剃头搿只片段啊，就是一直以从小就开始演。老早子其实勿懂为啥三毛要一直弄怂师傅，我觉着三毛可能是捉弄师傅，不懂皮比较调皮，一直在可能反抗吧。但是后首来。因为搿趟要排大戏了，我也做过眼功课，去看了看张乐平老师的搿漫画，还有一眼书啊等等，让我感觉三毛是真的生活辣一个非常苦的搿时代，因为搿时代毕竟离我有眼远嘛，那么我要去想想，那么伊辣搿时代为啥心里向有种对于任何人侪抱有一种善良、乐于助人的搿种心，而且是讲在三毛搿只，特别是我第一场出来的。我要辣观众心目当中，等于讲要立好搿三毛搿形象。侬在讲侬哪能想法？侬第一个我当没跟侬交流。哎，对，来，今朝现场看现场导演哇，哎，现在是演员阐述时间啊。我心里就有了。我听听演理解。好，侬刚刚。其实我认为，对于阿拉三毛学生伊搿只戏，三毛刚刚到上海来讲，其实是抱有很大的这个憧憬的，因为伊等于是来投靠一个姐姐了，包括上海对伊印象当中是非常的满地黄金嘛，非常好赚钞票啊。那么伊是抱有一个非常开心的状态上来，但是因为碰到了交关可能坏人也好啊。各种碰到各种各样事体也好，慢慢就开始可能要当心了，但是他还是抱着一颗善良的心去面对人家施老师，侬不是警察，侬就直截了当讲，回答问题，施老师，侬不要绕来绕去，听了阿拉老吃力了。施老师点不？其实呢，我在想搿趟三个三毛呢，还真的不容易啊，从小到老，下去难做，而且这个三个物事呢，哪能呢？比侬讲三还一，比侬讲一个人要狠还厉，搿是下去难。而且是3个人3合1。哎，我就突破3个人跑出来啊，伊么一块，伊么一块。哎，那个去讲。其实呢，从人物的脉络高头要捋清爽了。其实侬迭个三毛跑出来，侬记牢，社恐，某种辰光自闭，勿敢对人家讲闲话。特别侬到了上海之后，看到任何物事，伊情愿得只模拟去讲闲话，伊勿要搭那人讲闲话。搿是侬。
到谢文斌这里，伊晓得哦，我这个性格不来三，要把坏人利用的，所以我要好叫学门生意。要从自闭里向走出来。所以伊极力想去拿剃头学好。但是学不好。就是不是块聊足了，就阿拉讲像唱戏一样，不是块聊足。伊是真的想学好，伊师傅侬教我。我教你啊，我教你做啊，我做呀，不对啊，就是这个是侬个物事。再到阿青爷叔这里，侬记牢，只有辣阿青爷叔搿场戏里向，迭个瞎子才是伊捉弄师傅的，前头侪没捉弄过。因为到坏人坏事做斗争，伊捉弄伊，所以三毛个人物是搿能连起来的。所以最难。侬去想，侬也不要去想哦，三毛嘛，我乐于助人啊什么？你去想，跟那个乡下小人跑到上海来，又没妈个，又没啥个，搿几件哪能样子我又不晓得，侪不晓得，来没来了，但是伊不管得像傻瓜，跑得看见红面毛龙眼睛，被吓死脱啊！对不对？哪能可能再去想不？侬在搿高头去想，伊就是又要出噱头，但是又勿好捉弄人家。哎，侬勿捉弄人家，侬苦了，侬那就难了迭个地方。三个人要3个1，变成搿能一点。我知道，我也是第一趟听这个师导啊。疏导，拿这个方法讲一讲。疏导。那我心实足了。我觉着实际上就是每个人吧，就贯穿起来，就每个人侪有自家的基点。对。啊，以情代孝，以孝传情。对。那个只栏目我得提个意见啊。就是讲没讲到现在，按在一直搿能摆了。搿个摆了搿，那到底是想要多钞票呢，还是要多饭呢，还是多馒头呢？稍微多眼进来呢。吴大厨这个情况吧，吴大厨侬哪能准备好了？因为是这样的，因为这区呢就讲烧了比较慢，要入味，所以讲要稍许有眼辰光。中小菜侬昨日夜里就好，现在烧得好。我们要现烧做现弄呀。思月老师有句话讲，美食需要等待的。等个么子肯定是好啊。我觉得其实还有一个问题一直很想问，像我们全场小英老师啊，他这次在剧中挑战的角色其实也是压力很大的。首先，本来您是一个沪剧演员，对的，这次要挑战很经典嫩娘老师的一个角色，是的，给我们讲讲你的心路历程好不好？就是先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啊，知道这个角色的时候呢，其实我也是蛮紧张的。其实也不是第一次跨界演滑稽戏，第一次演的呢是那个蒸蒸日上的一个群众，也可能是潘老师看到了我的闪光点，然后选中了我来演这个角色。反正总而言之呢，陈月英呢是上海舞剧院青年团一个优秀的女演员，舞剧院呢一唱洋派也好，唱啥调调也好，唱得非常好。另外呢，外形条件也非常好。我就觉得呢，伊可以呢像思月老师一样两门跑，两条腿走路，既能够唱舞剧，又能够演滑稽。我觉得对伊来讲呢，也是种拓宽。所以讲呢，小英搿只角色，首先小英帮三毛是青梅竹马。但是懵懵懂懂的，伊拉没爱情，更多的是友情。所以讲，我觉得伊个外形条件帮阿拉3个演员侪比较配。真的吗？如果我做三毛说话，我有可能寻搿能一个呢，我觉得呢有可能有点距离。伊做三毛，我做小英嘞。像谢文斌啊、谢宽啊，包括阿拉阿青爷说啊，伊立了伊拉旁边，我觉得侪非常合适，非常配。感觉是非常的登对。那小英怎么样？这一次在演的过程当中，因为不是第一次合作了吧？刚才讲了《蒸蒸日上》这部戏嘛，当时第一次合作的时候，那个画面是什么样子？还记得吗？这些老师们本事都很大哦。譬如讲，阿拉舞剧演员啊，拿到剧本，阿拉就是老按部就班啊，照了个剧本念唱就可以了。但是呢，阿拉滑稽界的老师呢就不同了，伊拉拿了个剧本啊，熟读2遍就可以脱稿了。嘎结棍啊！对啊，都这么了解。伊就讲了黑衣，什么意思啊？我没听懂嘞啊！为了黑来了呀？不是。肯定不是黑衣，为啥呢？伊拉晓得搿人物的基调之后呢，会得提升搿个戏，会提升这个人物。就是他们演完这场戏呢，就觉得哇，我们观众看的都好开心。我们观众看呢都笑料不断。对，就是现场发生一些什么事情，他立刻就成为他的一个笑料。收放自如嘛。对，那我们现在能现吃。对，我觉得有些收放自如的人呢，不光聚焦在艺术的舞台上面，在餐桌上面啊，有些大厨也能够收放自如。对的。包括像你看红烧肉的最后一步，一定是大火收汁，把精髓全部都收在里面，就跟我们各位老师一样，会把舞台上的所有精髓都留在那个舞台上来呈现，对吧？感觉吴大厨那边的这个精选红烧肉已经准备完毕了啊。是的。是完毕了吗？完毕了，各位老师
师久等了，不好意思。来，那接下来我们就话不多说，请吴越大厨为我们上菜吧。首先呢，这个味道呢，倒是我第一趟品尝到。哎呦，怎么会呢这是个包还是个扁啊？应该讲呢是包的多比个少。哦包的地方呢，就是个一个味道是我第一趟品尝到。帮原来我吃到过那种街区啊，或者来自于像地方那种做法，侪好像侪味道不大一样，比较符合我的口味，有一眼酸酸甜甜的感觉。第二呢，我觉着呢，搿可能是因为呢，就是讲阿拉是滑稽鱼，阿拉呢穿了有点急了。有点急死拉后了，所以讲搿厨师呢就拨伊个辰光有限啊，伊可能还没完全呢剁了老酥哦。第三呢，因为我人到中年，牙口也不是老好。哎呦，哪有？有一眼眼咬不动，有眼眼硬，但是味道是我欢喜的味道。搿只指甲烧呢烧了酥而不来，不容易。辣辣搿能个前提下头好烧到搿能，搿没有30年工龄，喇叭哈来的。哟，搿物事我本身生活当中是不吃的，街区我是不碰的。啊，这么干？因为我喜欢吃鸡肉跟牛肉，猪肉我吃了本身就少，再加上搿个街区伊要啃的，侪辣骨头搿旁边的，我搿牙子又勿灵。我小辰光是不吃的，但是我刚刚吃下来，就搿只物事就讲，我为啥比较欢喜呢？伊实际是辣老短的辰光里烧出来，我吃的搿块老酥的，好伐？我搿块老酥的，而且再加上伊搿外头搿块皮哦，我刚刚想试试，我并辣海撸一块搿个皮，一夹没哪能夹，呱一记就下去了，滑下去的。它这个丝滑的，一夹了喂啊！一斜，一下，哦哟妈！叫音哦。就讲我没哪能写，就是基本上就是一烧。伊就滑下去，就很丝滑那个。而且红烧物事，伊本身就是味道要有一点点重口味的。伊搿只咸味道正好，我正好。刚刚侬讲到甜，我回味过来好像是有一点点甜。我吃的那一块它是有一个筋。然后我觉得它很 Q 弹，蛮劲道的，它没有想象中很油腻，让人有点不适的感觉，而且切口还是不错的。从选材来说，它没有任何的猪的这种腥味。现在我们大家生活都很好，对于所有的料理的要求都很高，一定要极致，烧到怎么样，什么样的口感。回来如果这道菜给当时旧社会的三毛来吃的话，他一口已经会很幸福的。那肯定是这个样子了。对，我觉得 Jacky 讲了很多啊，其实对吧？那我觉得接下来呢 ，Jacky 你不要光讲，难题也要给到你的。既然你提到了我们下一个就派你来出菜，但是出什么菜品呢？我们让潘老师来决定，好吧？我觉得这能介好吧？我呢一直出到北京去了，侬能不能够今朝能够展示一道北京方面的有京菜？但是呢，让阿拉上海人也觉得好，不晓得这个薛大厨能不能够满足阿拉这个一个小小心愿，来一道正宗的京味菜，可以吧？好，来3个啊！好，我挑对一下，你们挑对一下。好，那舞台交给你，薛大厨，有请。哇，今天这个动作很帅啊，薛大厨。他在闻什么？哎，那个是鸡腿肉是吗？对，我们做菜前都要确定一下食材的新鲜度。哦 ，OK， 先要闻一闻，生的时候都非常香。好的，那这道菜你有什么大概的灵感，可以先跟我们简单分享一下吧？其实我比较喜欢吃京味的，叫京酱，然后肉丝啊，鸡肉啊。比如说牛肉啊，都是炒好以后可以用那个饼来卷。我今天就做那个酱汁的菜。哦，好的，那时间交给我们的薛大厨啊。好，我们来和潘老师聊一聊吧。为什么这次要点在北京菜？我相信不仅仅只是因为您经常出差去北京这个道理吧？不仅仅是这个啊。因为呢，三毛学生伊搿部滑稽戏啊，帮北京啊有缘分。56年诞生之后呢，辣1957年呢就进京演出，为中央首长演出。阿拉敬爱的周总理也专门看了阿拉三毛学生伊搿部滑稽戏，而且呢给予了一定的肯定，而且呢是笑了前仰后合。看好之后呢，伊就是对阿拉所有的滑稽从业人员提出了8个字的要求。伊讲滑稽戏是一只老好的剧种，能帮大家带来老多的笑声，能够反映上海乃至长三角地区的人民生活水平。但是呢，滑稽戏要想进一步的发展，必须要避免低级、庸俗、丑化。流气，所以这个8个字呢，阿拉所有的滑稽人员要牢牢的记辣心里向，特别是辣阿拉今年重新复排搿部经典的滑稽戏《三毛学生演》，阿拉更加
要防止这个8个字，就是低级、庸俗、流气、丑化，而要弘扬另外8个字。另外8个字呢，是阿拉个先生王志刚老师对阿拉搿部戏，伊是阿拉搿部戏的艺术指导嘛，伊提出了8个字的要求，希望阿拉塑造的三毛这个形象是搿部戏是可爱的，又是可怜的，是可笑的。又是可看的，所以讲呢，我帮阿拉师导呢是辣搿方面原则上达成统一意见的，阿拉好叫牌。所以这个4个可合在一起，这部才是可以的大戏，对吧？所以讲呢，我今朝就点一个京味儿菜。您刚才说了是4个可，也是8字方针，但是我觉得有一位老师特别可敬可爱，因为他为了角色也牺牲了自己，是不是？侬讲的是阿拉老娘舅李九松老师对吧？九松老师呢，伊是对艺术的一个追求，这是对艺术的一种牺牲。老先生呢特别敬业。那搿个节目，那昆曲也一直做呀。对呀。昆曲有个老师叫张明勇。我有趟辣下头台下头看伊，有一只戏，搿个伊80几岁了。哦哟。搿一只圈圈啊。圈圈伊要飞。转圈圈。圈圈翻跟头。飞过去啊。第一记圈圈碰下来了。哟。没转过去。台上。伊对牢观众讲：“我再翻一只。”再去，砰一只，第一次又碰下来了。哟，碰起，不对，我再翻一只，连牢3只。搿个是老艺术家的，就拨了伊拉讲起来，应该搿能个嘛。阿拉现在觉着，哎哟，老勿容易哦。对呀。哎哟，伊拉有得翻跟斗哦。老先生觉着迭个物事为艺术是天经地义。李九松老师呢，除脱迭个70几岁翻跟斗呢，我觉着还有一个老重要，就是一个情怀。实际上就是讲，辣1959年参加青年会议的辰光，因为文彬彬老师是一个老师，是一个恩师文派表演，文彬彬老师的文派表演的特色之一，就是伊迭个肢体语言。换句话讲，就是伊运用了戏曲里向一点身段，运用到滑稽戏里向，形成了伊独特的文派表演艺术。那么当辰光呢，李九松老师一开始59年去参加，伊也算小青年，伊不愿意翻跟斗，伊翻不好，翻不过去。文彬彬老师就不厌其烦的教伊哪能翻，而且要求伊必须要翻过去，一遍又一遍，一遍又一遍。照搿辰光讲，双筋高叶贴了一半遍，一半遍全部贴好最终翻了。所以呢，搿对伊印象实在是太深刻了。搿就像思源小辰光，对吧？伊教伊个老师要求伊哪能要求，伊下一代伊也会得搿能传承下去。所以讲，一直到周庆阳50几岁，伊还照样翻。一直到我的2013年的辰光，2013年伊70几岁了，伊照样辣阿拉团里，我记得老清爽，西藏南路831弄，啪照样翻。所以讲到现在为止，搿是经典的。搿现在对谢文彬来讲根本没难度，伊不要讲翻一只了，伊好哒啦。现在翻不了没问题。刚才我们听了很多滑稽戏的过去、现在，包括有很多人，包括网友会说展望未来的嘛，会说我们有没有可能让我们的滑稽戏，比如说再走出上海的，走出长三角，乃至再次走到北京去的？我们看潘老师，有没有这个打算和想法呢？目前没搿打算。为啥道理呢？因为呢，搿观点呢，始终有这2种观点。一种呢，滑稽戏呢勿过长江的，就像老早讲相声勿过长江一样的。但是现在相声呢，确实是过长江了，非但过长江了，还过珠江了。再下去，凡是有江的地方，伊拉侪好讲。所以呢，我的思路呢，也辣辣转变当中。但是呢，考虑到呢，有的各种各样勿同的意见，就好比侬是不是要坚持用上海话来表演滑稽戏啊？当然了。我觉得现在新的人口变化之后啊，新的上海人越来越多，对阿拉提出的要求也越来越多。侬如果一个节种如果听不懂，也许也就笑不出就没回味。所以讲呢，我辣思考，随着时代发展，阿拉这个节种啊也要不断的发展。我觉着呢，还是要与时俱进的去发展阿拉这个曲艺啊，或者讲滑稽事业。那么至于阿拉搿部《三毛上演》能不能够进京，我个人帮阿拉师导要争取努力。为啥道理？因为阿拉辣1957年曾经进京过。其实滑稽戏想办法要进京，三毛学生意，侬有得三毛搿只品牌。对的，这个大 IP 在啊，一定有人人家看了，人家看了三毛学生意，搿只戏我相信判断，上季真的，福家大结局。
可能不用等到2027年，可能2025年或者更近的时候。侬嘛不要叫人家们烧青菜，搿边侪是青菜，都青菜了不得了了，青菜人参了侬要。在那边可能有很正宗的京菜，在上海可能有很正宗的上海菜，但是像今天薛大厨能够把上海菜跟北京菜融合在一起的机会，可能只在我们的疯狂的冰箱才会有这样的奇迹吧。刚刚帮他敲大拇指，意思好了。哎，这个意思呀，对吧？那边薛大厨已经准备就绪了，那我们请薛大厨来我们端上这个特制版的姜葱捞鸡啊。呀，吃完了之后啊，我们把目光投向薛大厨，他有点面露难色。毕竟今天我感觉啊，和以往的风格不太一样啊。怎么讲呢？有点这个针锋相对，每个人对于美食的见解是不一样的。但我们说宗旨是好吃嘛。小英首先来说，好吃还是不好吃？我觉得很好吃，很好吃。我是一个很喜欢吃鸡肉的人哦，因为它不会增加我们的负担，对，不会长体重，我觉得，所以我觉得，而且它做的非常的嫩，口感也很丝滑，我觉得，所以我觉得很好吃。切进去很干爽，然后加上一扒了点母油，而且有芝麻什么的点缀，就是有点回甘，而且蛮鲜的感觉。哎，我特别想听听那个我们潘团的意见，因为这菜是他点的嘛，这跟你印象中的北京菜有关系吧？没什么关系。这道京味菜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呢？切进去很干爽，然后加上一扒了点母油，而且有芝麻什么的点缀，就是有点回甘，而且蛮鲜的感觉。哎，我特别想听听那个我们潘团的意见，因为这菜是他点的嘛，这跟你印象中的北京菜有关系吧？没什么关系，关系是肯定没什么关系，但味道是好的，因为看得出他很用心。这样我还吃那种海南鸡那个，感觉到新加坡旅游了。但是比那还要好一点，我觉得就讲确实很爽口，而且适合夏天吃，而且它是花了心思的，所以我觉得是这样的。但是是不是京味10大名菜，我要再去搜一搜，也抱有一个怀疑态度，对吧？对。最后我们请妮妮好了，地道的北京人来点评一下。这道菜啊，跟北京真的一点关系都没有。实锤了啊，一点关系也没有。我跟你说啊，我们的京酱就是甜面酱，而且呢，北京菜是咸鲜味的，它是底米米的味道的。而且呢，北京菜好像再要干乎乎一点，它没有的。我们哪怕是就是北京人在做这个鸡丝的过程中会放一些芝麻酱，我们最喜欢吃的就是2/8酱。2/8酱是花生酱和芝麻酱的一种调和，比例就是2/8比例，而且我们还会再加一点点的芥末。我觉得最亲切的就是那个甜椒，因为北京呢有一道菜叫做大丰收，我们吃什么东西都是那种青椒、甜椒、大葱，都是要蘸着甜面酱吃的。对。所以你这道菜跟这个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精神可嘉。我觉得也要回去来鼓励一下薛大厨。为什么我这么说啊？他做到鸡嘛，然后他加了一些这个麻酱啊、油淋酱在上面呢，这就是一个滑鸡的故事嘛，也是在向今天这个剧团我们在致敬嘛，强行的帮他解释一下。这个很滑稽，很滑稽的故事啊！谢谢我们的薛大厨啊，也还是非常棒的，收获了很多老师们的好评啊。是的，对。那接下来我还是会想我们请出下一位，就顾大厨啊，一直在我们的现场，好像还没有机会来一展厨艺，对不对？对。今天的最后，我觉得肯定也逃不掉了。顾大厨，你要怎么样来应战？你要做什么样的菜？做一个甜的吧。做甜的，清爽一点的吧，清爽一点。哎，你看，其实马上就要中秋了嘛，有给你一个主题跟中秋产生一些关联的甜的菜，你觉得这些信息够不够？可以，我以西式的饼来代替中式的饼。哟，这是个创新融合了。对，西方月饼。可以的，哎，可能是我们的猜想哈。那接下来我们就请顾大厨来做准备吧。有请。好了，掌声再次鼓励一下我们的顾大厨啊，已经在准备的过程当中了啊。他管他准备，我们聊我们的。接下来进入到我们今天的剧中一宝这个环节呢，感觉我和小郭呢，就是在幕后这个后台啊，在探秘的环节了。对呀，有很多的东西都是我们平时的道具完全都不知道的。首先映入眼帘的这个是什么？小郭，这个是鼻子吗？哎，3个鼻子。鼻头。可为啥有这鼻头嘞？阿拉3个三毛嘛，是不是3个三毛每人要来个鼻子？因为三毛的这鼻头，43根毛子呢，一个这鼻头下去有的
特色，搿是一种造型，就是种造型啊。而且3个鼻头啊，比葱啊，这3个不同的样子，是不是根据每个人不同的鼻型来做的？因为阿拉他请到了80多岁高龄的这个顾有芳老师来对应阿拉造型设计，所以有想法的。因为小文斌，侬去打打看，阿拉认得出侬。来，可以啊，对呀，我一样没已经老想了吧？是。去看去尝尝看。我去尝尝。这个像的，这巨像我小时候这个有点像的形象，有点像孟之超的。哎呀，有点像孟之超，对呀。韩团这个帽子是有故事的，搿只帽子呢，就是李九松老师留给阿拉个集团的一宝一个财产。搿就是当年伊戴这个伊三毛辰光伊个。弄的这个就是这一顶帽子，我演三毛的辰光呢，伊呢专门去帮我做了搿能一顶帽子，这是专门做的。然后下头编的3根小辫子呢，是生活当中伊个老婆就正宗的老舅妈手编的，手工的，所以是情义无价的手工打造3毛款小帽。这个是不是像咱们的传家宝一样，一代一代的3毛人？搿当然了，搿凝聚了伊拉的心血，凝聚了伊拉对3毛搿角色的情怀。但我知道这次的3毛它是有难点的，不仅要有融合，就是结合到以前历史的部分，还会要有创新。我们说守正创新嘛，这顶帽子我看起来蛮创新的。亲口，侬亲口。3毛现在开心了，一根帽子起来。3毛现在非常兴奋，非常高兴，我总算看到妈妈了，2根帽子起来。好了，3个不要讲了，我呢就按照这个意思，再第3根竖起来，但3根帽一道竖起来，一道观众到剧场看的，现在没，现在留了这个对吧？那我接下来会问一点比较尖锐的问题啊，有很多观众会很直白的问说，为什么我们的滑稽戏一直在翻拍？难道我们没有新的本子在制作了吗？滑稽戏真的一直在炒冷饭吗？为什么我们的滑稽戏一直在翻拍？难道我们没有新的本子在制作了吗？实际上阿拉根本不存在啥个一直辣翻拍，我觉着阿拉更多是出新的作品。只不过呢，我认为呢，实质就是讲新的作品，就是讲在心目当中没超过老的传统的作品。应该是搿能样讲。新的作品始终来出，但是呢，没有超越经典的作品。经典本身，我觉得不一定能够超越，对吧？但是我们是在努力。只不过呢，阿拉努力了还不够，宣传了还不够，大家晓得还不够。比方讲，阿拉人民滑稽团近几年出的所有的信息，包括阿拉宣传小龙馒头的蒸蒸日上，纪念改革开放40周年的上海的声音，包括阿拉光盘行动的天地良心，包括宣传垃圾分类的头等大事，包括阿拉这个讴歌我们民警生活的惊天大休息，搿一步一步难道侪不是原创的新戏吗？不管是阿拉人民滑稽团还是上海滑稽团，上海滑稽团也出了哎呦爸爸，出了皇帝不急急太监，出了这个好运36季等等等等，应该讲阿拉原创的滑稽大戏的节目是源源不断的。辣整个文艺团队，我可以搿能样讲一句，阿拉出新戏的比例或者出新戏的这个速度是最快的、最跟的，但是同时质量上头，我觉得还有待提高，宣传的力度上头还有待提高。每一本，特别是对于阿拉曲艺演员或者滑稽来讲，我认为创新也好，原创也好，应该大于传承。从某种程度讲，而传统的戏曲来讲，传承应该讲要大于创新。侬么讲，我今朝出只《红楼梦》，明朝创了一只流派，不现实的，搿是需要一定的辰光的积累的。而阿拉滑稽演员如果不能够不断的创新，不断的能够跟上时代，永远停留了翻老的物事，实话是没出路的。所以讲辣搿方面呢，阿拉要不断的去努力。而且呢，关键提出要求，不单单要出新的作品，而且侬要出有质量的新的作品，最好还能够变成经典作品的新作品。不过我有一个事儿一直很想问一下我们的老师们哦，现在很多人会利用新媒体的方式哦，无论是拍网络短视频、拍 vlog 还是怎么样的，还有直播哟。直播对，让更多的人了解或者去接触到一个新的门类。在这方面，我们团里面有没有哪位老师他比较擅长一些？对阿拉滑稽演员来讲，搿个本身侪是有一个难度的，大家在辣尝试，因为就是讲现在整个网络的伊搿种开放，就是大家的搿种，譬如讲是
辣辣网高头要博流量，伊首先来讲对阿拉冲击是大的，因为第一个啥冲击，就是阿拉所有的人每个人阿拉唱只段子，侬看所有的团队里头，包括伊拉播放也是，交关段子伊勿可能是完全往网浪向放的。对的，对的。但是搿一些段子呢，就往往有一些就是讲，我老早就看到了，几年前头个辰光，博流量，交关人已经来大家看过阿拉段子上面，已经拿阿拉个段子就变成伊拉个搿种生活当中的笑话或者小品啊，伊拉就拿已经拍成过短视频，就借鉴走了。交关博主已经拿搿个内容已经积累过了，从网浪上辣发了。会不会有这样的一种疑问，就是说其实你们是希望观众到剧场里面来看你们的一些段落，但是有些人等于像偷魔术秘密一样，就已经是发出去了。对，就是个马上有交关物事侬勿好全部公开伊搿物事，滑稽也是，伊有交关包袱，你可以反复来听2、3次、4、5次你就烦了。所以它一个段子的生命力是很短的，阿拉必须辣辣剧场里头有得更加大的搿个生命力，更长的生命力。葛末伊拉勿管，为了博流量，噼里啪啦拿过来，阿拉有种段子是勿拍的，伊叽里咕噜拿过来侪往网上一拍，葛末伊拉个流量打上去，搿是第一个。第二个，他们有的时候是无尺度的在拍，就我们还是有我们就交关物事勿好讲啊，或者有交关语言是无法去运用的。但是伊拉叽里咕噜搿能介一来个，我把交关观众就表面高头一看，阿拉已经落后了，实际并勿是落后，我们是有我们的局限性的。阿拉小天地现在里头也是节目，阿拉是更新的速度相对还是比较快，比以往㑚觉得滑稽有个，譬如讲辣小节目高头伊是勿更新，但是实际伊开了小天地之后，一个是要有只固定的场次拨人家看到，就是讲有啥地方有得伊滑稽。第二个就是讲辣辣督促阿拉，就勿停个辣辣调段子，因为伊观众有交关可能2刷3刷伊就来了，葛末侬台高头侬要勿停个更新，实际到小天地来看过的朋友们应该晓得，阿拉实际现场是相当好白相，阿拉现场老好白相。而且很多外地的朋友专门是到了上海旅游，留下半天的时间来看你们演出。我一直讲呢，就是讲这个改变啊，就辣辣一瞬间，也许就在一刹那。不仅能够出德云社，德云社已经成为一张品牌，以全国各地在开分社，对的，对吧？进驻上海，进驻深圳，打破了原来相声不能过长江的这个局限。那么阿拉滑稽同样的，首先我走的第一步就是讲，阿拉上海小天地作为阿拉滑稽的一个驻场品牌，首先要把它立住。从去年1月24号开始，辣辣上港街呢3楼红匣子剧场，我们坚持到现在已经150多场演出，了不起！阿拉还是要坚持下去，让更多的人晓得，甚至于让各地的游客想了解海派文化，想听听正宗的上海话或者海派文化的人，晓得有这能一个地方，就辣上海小天地。随后呢，疯狂的冰箱。上海小天地，想要看滑稽，上海小天地，上海小天地，滑稽更具体。对的。更多，我希望每位主创都希望说，各位走进剧场之后，能够给到他们最真实的反馈。我们需要这样的一来一去，帮助我们更好的去进化，更好的成为更好的我们的上海滑稽戏。对，实际上作为我自家来讲，我也老期待的。我问问侬讲，搿三个三毛动态从来没过，搿就是一只老好老新的创意。从某种观众的简单的想法，哎哟，3个人辣辣 PK， 如果侬按照这种 PK 的看法来讲，也老有看点的。阿拉通常会得想，从戏的角度来讲，是不是剃头店合算点？因为剃头店搿当中个戏，但是从这个出新人的角度来讲，先看能不能让人眼前一亮。但从老牌滑稽的角度来讲，阿拉葛老师70几岁挑战三毛，但能一个老三毛能不能够吸引观众？这才是看点啊！青亚索出演三毛，他的内心到底是怎么想的呢？从这个出新人的角度来讲，先看能不能让人眼前一亮。但从老牌滑稽的角度来讲，阿拉葛老师70几岁挑战三毛，但能一个老三毛能不能够吸引观众？这才是看点啊！阿青爷叔出演三毛，也是此次大戏的一大看点。那么搿趟我为啥到人民滑稽团来演三毛上映呢？有2个原因。一个就是讲是我辣40年前头我演过三毛。山上人都是我走路也走不动。我等于讲演三毛呢是第一场到第4场，就讲到这个剃头店上结束，后头黑子店呢没演过，所以我搿趟呢是来圆搿只梦了，就想演这个三毛。第2点呢，因为我是上海滑稽团，拉是人民滑稽团。所以交关人跟我讲，伊讲侬哪会到人民滑稽团来演三毛上映？其实我觉着就讲是滑稽一大家，不分烟火堂。
大概我滑稽事业要做出贡献。那么此次重排，阿庆爷叔最担心的是碰到什么问题呢？上山毛呢，伊分3个阶段，就是高地上跑跑停工迭个一段，后头剃头阶段，后头黑子阶段，3个阶段呢，分别有3个山毛扮演在。所以讲，我告导演讲，我讲阿拉3个山毛的风格一定要统一起来，因为岁数我比他大交关了，一个是95后，一个是80后，我是50后。50后岁数特别交关了，所以会得扮出来。我讲他不搭界，就讲3个山毛一定要风格要一定要鲜，那么味道好看，人家吃不着，见观众。 70多岁的爷叔要演20多岁不到的三毛，他又是如何努力的呢？因为当辰光，伊拉集团里判断来讲我讲了，我回头脱伊，我讲因为伊只有10几岁，我已经70几岁了，我不是讲体力大的，我这个扮能我不来。伊讲不搭界，伊讲阿拉会得化妆，包括服装，会得教侬加强侬个表演的。那么我可能想呢，我想，我想试试看，就讲因为啥道理呢？我好得我搿腔了改题啦。自从接到搿只任务辰光，我就一直改题改，因为我觉着肚皮，我平常辰光肚皮老大，现在改皮肚皮倒稍微小眼，因为基本上吃了少眼。 吃了少，外加锻炼。我因为平常辰光打太极拳了，那么就讲本身打半个钟头，我得加强打1个钟头。因为观众还是要看侬表演的，我觉着这个年龄呢问题不是那顶大，所以我反复了排，就讲人一定要稍微挺起来眼，反复一定要就讲不断要弄。不瞒侬讲，我这次三毛上演搿本戏下来，我夜里基本上不大困得着，好不好？ 观众评好，希望大家到严府舞台来观看阿拉大型经典滑稽戏《三毛不上演》。哎呦，阿拉谢谢阿庆亚瑟，期待在剧场里面跟各位见面了，太好了，对不对啊？疯狂的冰箱今天让各位吃到饱，我们的顾大厨应该已经准备完毕了啊，请顾大厨来为我们上菜了。哇，欢迎顾大厨。 各位嘉宾老师都品尝到了各自面前的美食了，这道美食里面的种类丰富多样，还没有来得及问顾大厨，这道菜里面有些什么原材料呢？有当季的水果，芒果、山竹和那个香蕉、芋泥、法式可丽饼，马斯卡波尼芝士。 奶油这个菜品，各位嘉宾还没有来分析啊、对，我们看代表吧，好不好？好的，我来，舒老师，这个甜品啊，甜品最怕就是甜而发腻。现在甜而不腻，而且这么多东西出来，一样东西是一样。刚才大厨在说的时候，我伊拉讲啥，我倒侪吃这个。我不大要吃甜品的，但是今朝搿只物事，我吃了最快。吃了全部吃光。哦，你不吃甜品，你就是我们观众的甜品呀。哎呦，对呀，对吧？我在讲了啊，你看单位的讲哎，讲到心窝里面了，真的是啊。就是讲假如叫我打分的说，一个归根结底啊，伊的位置摆得好，前头两只小菜摆起好下来，只不过需要搿那眼甜绵绵的物事来了，下落伊来了呀。而且它上面还放了很多的甜桂花，跟我们的中秋特别的押题。非常好。所以讲搿我觉着伊侬讲摆到现在勿打伊100分嘛，哪能办呢？那就是1000分。1000分倒好像蛮多啊。所以100分嘛，蛮好。好，100分。我觉得这个100分可能舒导不仅是把这样的称赞送给了顾大厨，也希望把这个100分送给我们这一次的，我觉得是三毛学生意这个整个剧组的，希望我们也是一个满分的状态。对。阿拉此地呢，感谢3位大使哦，为阿拉带来介好的这个小菜啊、甜品啊，让阿拉一饱口福。咁么也特别感谢阿拉个兄弟姐妹，特别是阿拉师导啊，能够带领阿拉呢，能够拿三毛上搿只戏排好，让阿拉个。喜爱滑稽的观众朋友们，让阿拉上海乃至长三角的观众朋友们能够一饱耳福，一饱眼福。最后呢，还要谢谢2位主持人啊，祝愿阿拉个一品百味，阿拉个疯狂的冰箱越办越好。谢谢。我们希望我们的节目还有我们的滑稽戏都能将平凡化为非凡，同时也能把虎色化为甘甜。再一次谢谢大家，谢谢各位。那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